非常的浓密，挤一挤就有泡沫了，根本就不用戳泡，这个泡沫是可以很容易的把我们的脸上的杂毛代谢出来，清洗的超干净。今天呢，要跟大家介绍爱和欧氨基酸的洗卸盒，以台湾 MIT 的商品，对于任何伤口，甚至搓揉到眼睛，它是完全不会刺激性的，它甚至可以改变我们皮肤的环境。就是说，假如我今天是容易出油，甚至容易长痘痘的人的肤质，它们可以慢慢的改善。它是按压式的，所以你会看到它的泡沫有没有非常的浓密，轻轻的搓揉，你看我直接这样滑，给各位看一下。你有没有看到我这里刚好前天去打雷射，完完全全的不刺激，挤一挤就有泡沫了，根本就不用搓泡，是不是很方便？这个泡沫是可以很容易的把我们的脸上的杂毛代谢出来，它呢有玫瑰精防护我们的皮肤，然后呢它还有氨基酸有效帮助清洁于我们的皮肤的毛孔，然后里面呢还有海藻糖，让我们的皮肤调理油脂，我可以把它号称为边洗边卸妆，还有一个轻微的微保养。好，把水冲掉，清洗的超干净。它里面呢有含有玫瑰、氨基酸、海藻糖，所以呢它会让我们的皮肤非常的 Q 弹。我这边呢就来做一些测试哈。这是呢，假如说你今天脸上化了妆了的，假如女生真的怕不干净，来由孙胜我爸来做这样的测试给你们看，它到底可不可以干净？搓，搓，你看。你看到完完全全干净了，把它冲掉。你有看到？所以呢，假如说你今天有上眼妆的，甚至可能有遮瑕的，其实呢，它都可以清洁的非常干净 ，CP 值很高，然后又好用的氨基酸洗面奶，推荐给大家。